那么到目前为止，这个刘奶奶的死因基本上是搞明白了，但是我们不要忘记，还有一个小雨，还有小雨的死因到现在还没个眉目。所以他到底怎么死的？他为什么跑到这个刘奶奶家去？众说纷纭。你是不是做了什么？我没有杀人。这是不是你儿子笔记？我儿子还是个学生，这个欠条肯定是假的。创口是谁造成的？自己想自杀呀？匕首自杀，怎么可能再去上吊？那他挂这个绳子是伪造吗？这又是什么？窒息的爱。